每一滴落下的水渐渐汇聚成日常，而这些日常使用的纯净来自背后你意想不到的努力。生活中简单就可以取得的自来水，是台湾自来水公司透过一层又一层的净水关卡，过滤每滴水杂质，为民众带来干净的纯粹。除了日常净水厂的设备维护及输水管线检修以外，我们也会运用科技的力量为每一滴水把关。台水实验室会利用离子层析进行氯盐、硝酸盐、硫酸盐的分析，微生物、大肠杆菌群检测会利用六连式过滤装置过滤，感应耦合电浆原子发射光谱仪侦测微量金属元素以及重金属残留，高效能液相层析串联式质谱仪检测农药，确保合乎饮用水水质标准，共68项，只为让民众可以更安心用水。从源头到用户端，照顾民生用水，净水厂利用智慧监测系统监控净水操作流程，确保净水效率，增加极端气候下原水变化的操作韧性，使台水在突发状况时可以更从容应对。此外，也会定期到用户端检测水质，在前线为民众服务，确保民生用水的品质稳定纯净。我们将这些服务拓展到全台各地，为的就是将每滴纯净的水护送到每个家庭中，提供给民众品质稳定且优良的自来水。盐水至净水并不简单，台水守护，用水最心安。